保存包菜直接放冰箱就错了，占地方不说还放不住。今天教你简单2步，不烂不坏，放半年都新鲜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菜味。别看包菜便宜，它的营养价值却很高，含有丰富的维 C、钙、植物蛋白、维生素等，老少皆宜。若我们在这时将其储存起来，在白菜稀少的季节拿出来享用，享用时会有一种特别的满足感和幸福感，关键是能吃到应季的蔬菜。然而，很多人对如何保存包菜还不是很清楚，有人随便放在地上，有人乱七八糟堆在一起，这样容易让包菜变质腐烂。还有人把包菜放入冰箱，认为这样可以延长包菜的保鲜期。其实，包菜放冰箱反而可能加速包菜的腐烂。今天给大家分享3个小妙招，放半年都新鲜。买回家以后的包菜呢，我们还要先对其摘选一下，把包菜表面烂掉的叶子以及黄掉的叶子呢，给它全部摘选掉，因为那些部位都属于包菜已经变质了的地方，继续保存下去的话，就会导致包菜受感染而整颗变质。然后仔细检查一下包菜，看看有没有虫蛀或者是腐烂的地方，如果有呢，就直接喂鸡了。然后我们来把根部呢处理一下，用刀把它削平。根部多余的位置呢，水分很容易通过这里散失。削掉根部呢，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减少水分的流失，延长包菜的新鲜度，还便于整齐存放。总之，削掉包菜根部呢，有助于更好的保存包菜，使其在较长时间内保持较好的品质和口感。接下来，我们再用纸巾把根部切口这里的水分擦干。根部残留的水分呢，容易滋生细菌和微生物，导致白菜从根部开始腐烂。擦干水分可以降低细菌和微生物滋生的可能性，延长白菜的保存时间。而且，过多的水分呢，会创造有利于霉菌生长的环境。擦干根部水分能够有效抑制霉菌的产生，减少霉变的发生。处理好呢，先放一边。接下来，我们准备少许的白醋，家里边常用的就行。然后我们把包菜的根部呢，整个浸泡在白醋中，浸润透了以后，5秒后拿出。保存包菜时，用白醋涂抹根部，主要有以下作用： 1. 杀菌消毒。白醋呢，具有一定的杀菌作用，能够减少根部细菌和微生物的滋生，降低包菜腐烂的风险。2. 抑制霉菌生长，可以破坏霉菌适应的生长环境，减少霉菌对包菜根部的侵害。3. 保鲜作用，在一定程度上保持根部的新鲜度，有助于延长包菜的保存时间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涂抹白醋时应适量，过多可能会影响包菜的品质和口感哦。接下来，我们在桌面呢平铺一张保鲜膜，我们用保鲜膜紧紧包裹住包菜，挤出里边的空气。保鲜膜能够在一定程度上防止包菜内部的水分向外蒸发，保持包菜的水分含量，使其在保存过程中不易变质干枯，还能阻止外界感染，还能阻止外界污染，可以有效阻挡外界的灰尘、细菌和其他污染物接触包菜，降低包菜受到污染和变质的风险。保鲜膜呢，能够在包菜周围形成相对稳定的气体环境，减缓包菜的呼吸作用和氧化作用，有助于维持其品质和营养成分。这么一来，包菜呢就能保持好几个月，甚至半年依旧新鲜。接下来看看方法2。对于住楼房的朋友来说，想要保存大量的包菜还真是个大难事。现在给你分享一个好方法，学会之后呢，再也不用担心家里的包菜没有地方储存了。在保存之前呢，我们都最好呢先给它晒一晒。在晒包菜的时候，不是放到太阳底下直晒哦，而是要放到通风的地方呢，给它吹上几天，把包菜表面的水分吹干即可。因为包菜在保存的过程中会出现积压的现象，
如果其表面不保持干燥的话，包菜呢就会因为长时间挤压而出现腐烂，而表面被风干过后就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啦。对于保存的时候呢，对于温度的把控呢也是非常关键的。不管是温度过高还是温度过低，包菜在保存的过程中都会出现变质。所以在对包菜进行保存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给它创造一个恒温的环境，把温度呢控制在3到8度。所以我们可以把包菜呢放进纸箱里边，整齐的摆放在纸箱中。站立整齐的放置呢，可以避免包菜相互挤压，减少叶片和菜体受到的压力，降低因挤压而导致的损伤和腐烂。站立放置还有助于空气在白菜周围流通，使得包菜的各个部位都能够接触到新鲜的空气，减少潮湿和闷热环境的形成，从而降低腐烂的风险。如果你是北方的朋友，那么包菜在保存的时候，要记得在包菜的表面盖上一层棉被，避免包菜被冻坏。如果你是南方的朋友，只需要把包菜呢放到纸箱中，再覆盖一层衣服呢就可以了，然后把纸箱密封保存起来即可。湿度适中且通风良好的环境下，一般可以存放3到4个月哦。纸箱具有一定的隔热性能，能在一定程度上缓冲外界的温度急剧的变化，为包菜提供相对稳定的恒温环境。如果包菜表面呢有少量的水分呢，纸箱呢可以吸收一部分，有助于保持包菜周围环境相对干燥，减少腐烂的可能性。所以住楼房想要大量保存包菜的话，这个方法一定是您的首选。用这样的方法就不用将白菜放入冰箱中保存了，毕竟现在家里的冰箱地方呢都很有限，这样保存吃一颗拿一颗，简单方便又省事。再来看看方法3，清洗晾晒过后，我们把包菜最外层撕开，然后把中间的阴芯切掉。跟着我们用手把包菜呢撕成小块。相比于用刀切，手撕包菜的断口不规则，在炒制过程中能够更好的吸收调味料，从而使口感更加的丰富入味。用刀切割时，金属刀具可能会与包菜中的某些成分发生反应，产生轻微的金属味，手撕则能避免这种情况。接下来我们往里边呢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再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使每一块包菜呢都被食用油有效包裹。食用油能够在包菜的表面呢形成一层薄薄的油膜，减少包菜与空气的接触，降低氧化速度，延缓包菜变质，有助于锁住包菜内部的水分，防止水分过度散失，使包菜在保存过程中保持较好的口感和新鲜度，在一定程度上防止外界的微生物附着和入侵包菜内部，降低微生物繁殖导致的腐败。那等它风干一会儿，我们再准备一些保鲜袋呀、自封袋啊都可以。我们把包菜呢按照1次1顿的量将其储存起来，然后呢赶走空气，将其密封起来。袋子中的氧气呢会加速包菜的呼吸作用和氧化反应，导致包菜营养成分的流失和品质下降。赶走空气密封后，氧气量减少，能延缓这些反应的进行。密封的环境呢可以阻挡外界的微生物进入袋子，减少微生物污染和繁殖的机会，从而延长包菜的保存时间。总之，通过排掉袋子中的空气并密封，能够为包菜创造一个相对稳定、低氧、低湿且少微生物污染的环境，有助于更好的保存包菜。现在我们就直接将其放入冰箱中冷冻保存，1年都不怕它会坏掉啦。低温能够抑制微生物的生长和繁殖，从而减缓包菜的腐败速度。经过我们的处理呢，也不用担心包菜呢会形成冰晶，一点都不担心它会变质。取出后直接烹饪，烹炸炖煮都行，口感依旧很好哦。它是不需要解冻的，
从冷冻室拿出来即用，炒出来色泽和口感是不会有任何改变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那里有更好的建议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随心进行分享。同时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点赞、转发，使更多的人能够关注到这些实时动态。语文方便，语句方便，期待和您再度相逢，一同探寻更多的社会真相。我是瑶瑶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。